咱们今天来做一款不添加任何油脂又非常香脆好吃的意式咖啡脆饼。这次的食材和制作依然非常的简单，依然是闭着眼睛混合就好。低筋面粉需要提前过筛一下，加上白砂糖、小苏打和咖啡粉，把它们混合均匀。我直接使用了挂耳包里的咖啡粉，因为挂耳咖啡里也是现磨的咖啡豆。混匀后，另外准备一个大碗，打入一颗常温的鸡蛋和朗姆酒，把鸡蛋和朗姆酒搅拌均匀。干性材料倒入蛋液中，使用刮刀给它们混合。翻拌到差不多没有干粉了，放入碧根果。这个脆饼浓香纯正的咖啡味儿，加上碧根果干，简直不要太好吃。烤盘铺上油布，把面团腾上去，手指沾上一些水，把它整形成长方形，随便用手拍一拍就好。烤箱上火170，下火160，中下层烘烤25分钟左右，然后把它取出来晾凉。晾凉后再切成薄片，大约每片在1.5厘米厚。切好的脆饼均匀地码在烤盘中，上下火150度，再烘烤20分钟，烤到焦脆。脆饼烤熟的时候就能闻到非常香的咖啡味儿，它的口感也是焦脆，夹杂着坚果的酥香，好吃不腻又好做，快来试试吧！如果你还想学习什么私房美味，请评论区告诉我。我是维珊妮，做面包的山妈，拜拜。你们有没有吃过这款英国经典老牌的黄油饼干？它的口感非常特殊，不像一般曲奇一样酥松，是偏脆硬的，吃起来比较清爽，不糊嗓子。它还有一个特点厚实有嚼感，切面层次分明，奶香味也很浓。他家的曲奇饼干处理的手法很特殊，切面就像蕾丝一样，层次是有玄机的。我们今天来研究这款黄油饼干吧。讲真的它一盒30还真不便宜。咱自己做不给他们送钱。今天不用打蛋器，不用厨师机，你只需要准备一个绞肉机或者是料理机，把低筋面粉、大米粉很重要在这个饼干里起到了干脆清爽的作用。所有的材料应放尽放都有它的作用。你比如说奶粉，你自己说它有啥用？奶粉能增加奶香味，但是不能多，多了会让饼干发软。干粉都倒进来后，准备100克冷藏的黄油。一个重点不要软化，越硬越好。这就是硬脆口感曲奇的处理方法，黄油不能软化，更不能打发，处理成薄片状。这时候趁着硬度还在，赶紧放进干粉中，把黄油和粉类打散、打匀，打到什么程度搅打好的这个碎呢，就像沙粒一样。当黄油和粉已经完全被分割成沙粒状了，你就不要再继续打了，打久了会产生热量，导致黄油发黏，它又成坨了。已经好了现在把它倒出来，找个大盆或者直接倒桌上，底下会有一点没打匀的干粉也没有关系，翻拌一下，只要你的黄油被打散了就没有问题了。倒25克的淡奶油，没有奶油用牛奶也行，牛奶大概是22克。让手抓成面团，一开始因为黄油比较凉不好粘合，用温暖的手多抓一会儿就成团了。这个面团抓匀就停，不要过度的揉。准备一张长一点的有厚度的烘焙纸，面团放上来，先按压扁，简单的预整理一下形状。先不要管长度先折出14厘米的宽度，烘焙纸包裹住面团。有了一个宽度的限制，再沿着这个宽度上下去擀，一直擀成18厘米乘14厘米乘1厘米的长方体，不要太薄，保持住1厘米的厚度。这个饼干就是要厚，它的切面才会层次感好。现在把处理好形状的面团找个烤盘放进来，丢进冷冻。是冷冻不是冷藏，也不是冷宫，是零下温度。冷冻1小时，
冷冻后的面团会很硬，方便你去画线。准备一个烤盘，烤盘里建议你铺一张有气孔的硅胶垫，因为它全是气孔，可以帮助饼干底部的空气流通，容易烤出非常平整漂亮的饼干。划分一下格子，画出长9厘米、宽2厘米的纸形饼干坯。这时候不要分割啊，这也是重点。现在分割，切口烤出来就并不会看到层次了。大概每一个饼干9乘2厘米，可以分出14块来。不要切断啊，现在只是划分格子而已。画了格子可以方便之后切割更快更标准。用叉子或竹签戳洞，戳洞也是为了让饼干内部热量散发出来，毕竟咱这饼干厚实啊。戳完孔，放进预热好的烤箱，上下火140度烘烤30分钟行。我为什么要说先烘烤30分钟啊？因为30分钟它并未烤熟，取出来白乎乎的还没熟，你猜我要干啥？哎，趁热呀，把它切割一下。这会儿它很软，要小心，用薄片刀切割，沿着画线切开，一刀要稳准狠，不要反复的拉。切完了，轻轻的把每一条挪开，分出空隙。很软很软，要轻一点。哎，这时候切开，你看这个切口，它就很漂亮了，层次分明。烤好定型后啊，切面还是这样漂亮。如果你在最开始的时候切开，它的切面就是光滑的，不好看。再放进烤箱，可以提高10度的底火温度，烘烤30分钟，直到微微上色。看看是不是非常好看的切面？口感是很不错的，很清爽。不喜欢酥软曲奇口感的可以试试这款。而且你放心，它并不是特别的硬脆，酥还是有的。有问题发评论区，也可以艾特维莎妮做面包交作业。下期见，拜拜。大家好呀，我是维莎妮做面包的山妈，今天教你来做一款皮酥里软而且不容易消泡的鸡蛋手指饼干，而且这款手指饼干也可以用来做提拉米苏的饼底，食材简单，超级方便。首先把蛋白和蛋黄分离，我们先来打蛋白。这里提醒一下小伙伴们，蛋白尽量是冷藏的，蛋黄尽量是室温的。蛋白及一些柠檬汁，先高速把蛋白打蓬松，然后倒入细砂糖。打到泡沫变白，逐渐细腻后改为低速。蛋白需要打到干性发泡。提起打蛋器，有一个直直的尖角。打好的蛋白放在一旁备用。拿出室温的蛋黄，倒入10克的细砂糖，用刚才打过蛋白的打蛋器，不需要清洗，直接打蛋黄。一直搅打到蛋黄发白蓬松。提起打蛋头，蛋液出现的纹路不会立刻消失，这时候蛋黄糊也打好了。刚才备用的蛋白霜放置了一会儿啊，会有一些结块，这时候蛋黄不要直接和蛋白霜混合，先用手动蛋抽画圈搅拌，把蛋白霜重新打至顺滑。这时候蛋黄糊全部放进蛋白霜中，再用刮刀或者手动蛋抽翻拌。蛋糊翻拌均匀后啊，放入过筛的低筋面粉。低筋面粉一定要过筛，不然特别不容易和蛋糊混合，容易产生结块。结块的话还得需要用刮刀去碾压，这样的话蛋糊是非常容易消泡的。不要着急，慢慢的翻拌。翻拌到看不见干粉，取一个裱花袋，把面糊倒入裱花袋里。注意手法，千万不要碾压你的面糊。裱花袋剪一个口子，拿一个烤盘铺一层油布，把面糊一条一条的挤在烤盘上，最后收尾的地方往回收，
这样就可以做出一根根比较圆润的手指饼干，撒上一些糖粉或者是黑白芝麻。如果要用它拿来做提拉米苏，就不要撒芝麻了。烤箱上下火185到190度，烘烤10分钟左右，以表面上色为准。烤好的手指饼干是非常容易揭下来的，如果不好从油布上揭下来，那还是再回炉多烤一会儿吧。蛋香十足，刚烤好后外皮酥脆，内里很软。教你个办法，拿它来泡牛奶，饼干吸饱了牛奶的汤汁，非常的好吃哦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配方，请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我吧，下期见。家里的小学生提醒我做一点圣诞节送给同学的小礼物呗，立刻我就想到了这款饼干。造型是网上学来的，但是饼干体我用了10年的方子了，非常适合拿来做造型，不会变形融化，饼干烤出来倍儿直溜，奶香浓郁，口感也很酥脆。加了一点心机，让你做出与众不同的节日小饼干。制作过程其实很简单，注意几个要点啊。黄油室温软化到手指按压没有阻力的程度，但是黄油不能有融化的痕迹。加糖粉、盐、手动蛋抽，慢速的搅打均匀就可以了，不要用电动打蛋器。这个饼干只需要拌均匀，千万不要打发。分2次把常温的蛋液加进来，常温很重要啊。每一次加入蛋液后，慢慢的搅匀。做这个饼干请记住食材都是常温状态，不要冷藏。第2个就是不要打发，打发黄油会让饼干烤出来膨胀变形。搅拌好的黄油糊很细腻，没有油水分离的情况。然后筛入低筋粉和杏仁粉，用刮刀简单的切拌均匀，这个饼干糊就做好了。它的状态是这样的，不会过度的稀软粘手，用手指按压，塑形能力很好。取2片油纸，把这个饼干糊夹在中间，先用手压薄，接着用这种手锤的擀面杖给它擀到大概0.5厘米厚。如果使用普通的擀面杖的话，你就稍微需要控制点力度啊，让它擀的薄厚均匀一些，不要有的地方太厚，有的地方太薄。如果是薄厚不均的话，最后烤出来的饼干会容易上色也不均匀，薄的地方呢上色糊了，厚的地方还很白。那我多做了几个，都把它做成这种小饼，放在冷冻里去冷冻半小时，冻半小时以后就可以取出来。然后我们压饼干模，这个模具是2部分组成的，一个是压表面的卡通纹路，全部压好后，再用这个轮廓的模具把这个纹路给它卡出来，这样一个顶部的小饼干就做好了。饼干最好用这种带孔的硅胶烤垫来烤，烤出来不凸，更平整。我们用这个裱花嘴的这个大头啊，沾一点粉，在饼干上压一个圆孔。压出来的边角料不要浪费啊，把它团在一起，继续做成这种饼干的扁皮，然后再压出一个鱼的轮廓作为饼干的底。因为我们要做夹心饼干嘛，一个是上边，一个是下边的底。2个饼干体可以一起烤，但是烤到中间呢，要把上边的饼干体取出来，因为上边上色的地方比较少，它容易上色过深。接着呢，我们把这个黑巧克力啊，就融化2块就可以了，其实1块就够了。马上放进烤过饼干的烤箱里，用余温加热。这就是烤好的饼干，上边的这一部分呢是提前拿出来了。如果烤得太久的话，上边这一部分非常容易烤糊。接着我们把白巧克力还有有盐黄油一起隔水融化，你可以融化的稍微稀一点啊，我这个有点稠了。装进裱花袋里，咱们要给它趁热挤到饼干上。饼干现在是凉透的状态，这个白巧馅是稍微有一点咸口味，解腻的。挤在底部的饼干上，稍微薄一点，然后边缘要留出空隙，不然你压的时候它就流出来了。我这个白巧馅有一点凉了，所以它水平面呢会有纹路，稍微用筷子啊给它划一下，挤上小熊的造型。这个黑点就是刚才融化的黑巧克力，你可以发挥自己的想象，想怎么画怎么画。那么这个卡通饼干呢，你也可以做成自己喜欢的一个造型。我觉得这是我看到过最可爱的卡通饼干，并且也不麻烦，不需要在上边画糖霜。做起来很简单，还很可爱，还很好吃。有这个馅儿呢，很香，有一点咸香。
咱这饼干体烤出来也是非常的平整，然后造型也特别的好。那么你想要烤出比较平整的饼干体，除了这个饼干糊的问题呢，也要注意一点，就是这个垫子起了很大的作用。这个是硅胶网孔的烤垫，它是比较透气的，饼干烤出来是非常的平整，完全不会凸起，也不会烘烤不均匀。烤好以后呢，也不用把饼干移到晾网上去晾凉，直接在这个垫子上晾凉就可以了。烤垫是田悦家的，质量很好，放心用吧。